我今天来给大家讲解一个这个东西，这个盒子，这是我们叫这个厂商帮我们做的哈。因为很多的朋友会买这个 USB 麦克风，但是 USB 麦克风不能直接接声卡的，因为什么？因为它的电压差太大了，就不小心就把声卡的这个放大镜片烧掉了哈。因为它是 USB 麦是耳机讯号输出，也就是 Light Level 的，但是我们的这个一般设备接的是麦讯号，两个相差倍数非常的多哈。如果直接插很多，这个同行朋友都是错误的观念哈，声卡烧掉反正是客人的事哈。有的人是说这个 USB 麦，我现在不要接哈，我先拔起来。直接这样给它接进来，有没有？直接声卡都炸了，电压太高，这样子能直播吗？对，就是千奇百怪的接法哈，这样子非常的危险，等下声卡都烧机了。所以我们请厂家做了这个东西，这我们简称它为转换器吧，它就是把讯号做转换的。来，我现在就把它接回来给你们听听看。好，这样子声音才是比较正确的哈。你看这个声卡的电频表也都是正确的哈，这样声音才不会炸掉啊、失真啊，甚至烧声卡。我们换个模式。好，这是混响哈，我这是 USB 麦，有没有？透过 USB 麦的转换器做一个变阻，好，声音失真小，效果好，让你的 USB 麦还可以继续配合一般的手机声卡、娱乐声卡或者是录音界面来使用。